为什么饭店的空心菜炒得那么翠绿不发黑呢？技巧全在视频里。大家好，我是秦师傅，欢迎您观看我的视频。本节课程我们将学习到炒空心菜不发黑的技巧。首先呢，我们把清洗干净的空心菜给它进行改刀，这边头就不要了，尾巴也切掉一点。把它改好了以后备用，然后我们切一点点姜丝，放入碗中，切一个红辣椒，一个青辣椒，切一个红辣椒配颜色。放一起备用，然后准备几个大蒜头，轻轻的用力拍一下，然后给它剁成蒜末，放入碗中备用。然后呢，我们准备3块腐乳，今天我们是广东做法啊，加一点腐乳，里面的水也倒一点，腐乳里面呢加一点花雕酒，用勺子给它压碎，加入一点点白糖，打一勺清水，这边准备一勺清水，开火给它烧开。由于这个炉子的声音比较大，我们现在把原声关掉，我来进行后期解说。水烧开以后呢，倒入碗中备用。然后往开水里面加入1勺盐，这边1份菜加入1勺，刚刚好，不会咸也不会淡啊。下一步开始正式烹饪，起火热锅，把锅烧热。锅烧到很热的时候呢，加入半勺植物油。这里的油呢不能太少啊，青菜是比较吸油的。然后开大火把油润满锅壁，把油温升高，注意看我操作。左手拿菜，右手端水，同时下锅，注意关火关火。好了，等烟飘走了也就安全了，这个时候开大火翻炒。这一波操作很重要啊，重点是锅要够猛，油要够狠，水要够滚。利用高温的油和高温的水混在一起，就会形成一种油水混合物颗粒。而这种微小的油水混合物颗粒呢，经过铁锅的猛火翻炒，就会吸附在青菜的表面，使得青菜中的叶绿素瞬间被锁定。猛火翻炒15秒左右，倒出控水控油，重新洗锅，加入少量的猪油。同样是火要猛，油要滚，倒入准备好的椒丝蒜末，倒入准备好的腐乳汁，大火煸炒爆香。紧接着倒入空心菜，同样是开最大火给它煸炒，让高温产生的油水混合物颗粒利用铁锅的猛火翻炒，形成我们行内俗称的一种叫做锅气的东西。这个时候可以出锅。广东美食椒丝腐乳炒空心菜制作完成，做得不好纯属娱乐啊。今天视频到这边，喜欢我视频请点击关注、点赞、收藏、转发，感谢您的耐心观看，我们明天再见。